大爆炸碰撞符号死伤亡惨重。广州番禺村委会被炸。广州市番禺区化龙镇明经村22日发生爆炸事件，现场血渍遍布，多人倒地不起。有消息称，有村民不满旧城改造炸村委会，导致16名村官死伤。3月22日，广州市公安局番禺区分局发布通报称，番禺化龙镇明经村发生一宗刑事案件，造成人员伤亡，但警方暂未没有透露死亡人数。目前伤员已被送医院救治。当地一位不愿透露姓名的村民向大纪元记者表示，有16个人死伤，全部都送到医院去了。你想想，早上开会，村里面那些当官的，那些小村官死就死了呗，应该是村里面闹事吧，还没有抓到。至于具体是因为何事，是什么人炸村委会，该村民不肯透露，称自己不知道，只说肯定是对共产党不满吗？老百姓找村委会肯定是对村委会不满。他还表示，整个村都被封锁，事发地被公安以及消防围住，现在村里面都被围着了，我们都出不了，附近全部都围着了，都有那些公安啊、消防全部都围着，都出不了门，现在都不敢出门。他最后还补充说，现在社会对当官的都肯定不满了。视频显示，一栋楼的2层内部严重受损，有柱子、墙体倒塌，有人员受伤倒地。公安、消防和急救人员已到场处置。另据一段视频显示，事发现场内散落着不少家具碎片和衣服碎片，地面上血渍遍布，墙面上也有血迹。事发地明经村的一位村民对陆媒说，22日10时许，明经村村委会办公楼2层疑似发生爆炸，我家距离村委会只有2-3栋楼的距离，听到爆炸声后，我就前往现场查看。该村民称，他在现场看到村委会的2楼很多玻璃破裂，里面的门和墙体均有受损，有人员被送医救治。警察到达现场后，将周围拉起了警戒线，并进入现场进行调查。另一位村民也对陆媒称，当天上午他正在工作，忽然听到外面传来爆炸声和玻璃破裂的声音，当时还以为是发生了车祸，后来出门看到有烟从村委会里面冒出来，听人说是村委会里疑似发生了爆炸。22日，事发地所在的化龙派出所的工作人员告诉媒体，针对明经村村委会疑似发生爆炸一事，派出所已经派出警员前往现场处置。不少网友转载视频并评论说，媒体报道中突出了是刑事案件，但忽略了村委会被炸。官逼民反映，一切都是刚刚开始。番禺区明经村村委会办公楼被人一窝端，多人伤亡。哪里有压迫，哪里就有反抗。也有当地知情网民说，是因贪污，有人趁该村开村委例会，大家都聚集的时候用炸弹炸的。据说今天是村委会开会，存心等其人一起的。放炸弹的这个是有多绝望，人家才会选择这种方式同归于尽。好好查查番禺的贪官吧。市征收分钱不合理，村民带雷管在干部身边引爆，无死，正副书记都没了。现在城中村村官与民都是对立面，特别拆迁改造的村。不过截止下午6点，当地官方仍未通报死人数。